OK， 其实它两种模式都可以哦。OK 哈、哦，那、啊、只是说一般应该没有习惯上，我还是用这个方法比较简单的、啊。OK， 因为不会用到。其实写程式真的不要为难自己，最好是那个完全不要记得，很直觉可以把它写出来，那个就是好方法。所以为什么我会这样写哦，都有道理的。我是直接告诉你我平常写的习惯啊，那为什么会这样写？因为我觉得我不想记太多。我会告诉你，就是我想到最简单的方法。OK， 好，那等于后面哦，等于意思是说，我要把后面的东西放到这个储存格里面。那我应该放什么呢？假如说我今天放一二三的话，有没有？你就执行它哦。假设游标上面是执行嘛，你会发现，哎，一二三跑进来了。哎，但是我今天呢，我如果希望类似像那个刚刚录制句子，我是把公式直接先放进去。那所以我这边其实可以怎么样，在这里面哈、哦，可以先把刚刚这个公式怎么样，直接就复制怎么样，放在那个双引号里面，这个哈、哦，然后你可以把切到刚刚这个工作表啊、哦，然后你就把刚刚的公式贴到这个双引号里面，记得一定要前后要双引号，表示它是一个文字串哦。OK。那这个就是我们要输出的公式，理论上呢，它就会把这一串公式丢到它啊，结果也是一样帮我显示出来。但是呢，请各位注意一下，如果把它移开会怎么样？它出现错误。那为什么错误啊？跟各位讲一下哦，因为哈、哦、VBA 里面已经用了双引号，那你的公式里面呢，哎又有双引号，所以它会变成说。他搞不清楚说到底那个你的双引号、哦、是 VBA 用的还是公式里面用的，所以为了要区隔这个、啊、在你贴到这边之前请记得需要做一件事情，我们先叫记事本好了，或者 Word 也可以把它贴到那个记事本里面，它有个规则、哦、如果你是公式里面的双引号、哦、你就变两个就可以了，两个双引号他就知道说是公式里面的双引号、哦、就不会跟外面的双引号变得 混在一起，所以哦，你就直接贴到记事本里面做什么编辑取代、哦、然后把一个双引号变成两个双引号，这样就 OK 了，全部取代好，取代完之后呢，他就知道哦，这个将来你输出他就知道这个是你公式里面的双引号啊，输入之后一样再帮你转成一个双引号了、哦、OK， 把它复制起来，也就是说多一个步骤，贴到哪里呢？贴到这边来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试一下，其实这样应该就不会出错了。然后把它什么，直接执行，我的习惯还是缩小它，放在旁边啊，这样按执行，有没有放在这个 SAP 里面按执行、哦、你会发现，哎，看一下有没有结果。出现了，不过这个结果为什么不太一样呢？看一下，哎，是不是少一栏？F2 G2 09删掉上面两列的，所以这边应该是4才对，有没有？这个4老师有特别算，这样 OK 了。也就是说呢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把公式贴上的话，啊，这边可能再把它改一下，哦，就把这几个，通通改成4，好，然后把它执行一下，这边 run 一下，嗯，这个时候呢就 OK 了。但是呢，问题来了，那我现在只有丢一个啊，那如果要丢下一个怎么办呢？那你直觉想说，哎，有个方法复制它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把它怎么样呢 ？Enter 一行。copy 贴上，有没有？然后做什么呢？把这个改成什么？改成5，对不对？然后底下这边呢，也把它改成5。嗯，来执行看看。哎，5就出来，有没有出来？有出来。那如果后面呢？那岂不是要一直贴到103？那当然不是要你这样做了。不过待会哈、哦，输出一个之后，后面就写回圈就好了。也就是说你这边需要多学习，学会一个叫 for 的回圈，跟他讲说、哦、里面那个列的那个数字、哦、我就增加一个变数，
那你帮我改变就可以了。OK 啊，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哈。重点我们回顾一下：一，熟悉这个环境之后，在这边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，另外独立出来；二的话呢，打开这个模组之后哈，在这上面加一个 sub， 也许叫门号底线公式，然后就是先打一个 sales， 哪一列哪一栏等于这一串哦，先打双引号，双引号就空字串，然后呢把刚刚的公式哦，记得先贴到记事本里面，取代成双引号，再把它贴过来。不过贴过来记得啦，因为我们刚好有删掉那个，就是这个列哈，就是删掉上面两列，所以这个数字上应该是4，所以改一下。好，那做完之后，待会我们再来看哦，如何让它可以增加一个回圈，就可以把底下的全部资料呢一气呵成，就一次就完成哈。OK， 试一下哈。